陪着我回家，你知道吧？不甘心嗎？當我是傻瓜，不可變化，才放棄你，望着你走吧。其實與他都間中吵架，無奈當天説起分家，我是挑選他。從前情人好嗎？幸福嗎？還生氣嗎？誰人何時替我給你一個家？從前情人還好嗎？常獨身嗎？還想我嗎？無緣成為最愛卻又很牽掛。從前情人好嗎？自己都驚訝。哎呀呀呀，分開加倍念掛。你不信吧？最懂得我脾氣是你吧？其實那天親你時難忘記他，讓你猜都不識破吧。礙於心死才會不說話，其實這